台六十二线快速公路环绕在基隆市区的外围，虽然正式名称取作万里瑞滨线，但是实际上的终点距离万里却还有长达三公里，成为最名不副实的快速公路，甚至还无法接上台二线新辟的外环道路，以至于现在还要规划新的延伸方案。究竟台六十二线当年是怎么设计的？基隆跟万里虽然同样都是在海岸线旁的市镇，但是受到地形的影响，早年联络两地的台二线反而是蜿蜒在山区之中，而从万里再到金山的台二线同样要绕过野柳上方的山路，这些路段几乎都只有双向合计两车道的路幅，也有不少的急弯陡坡，因此继1970年代的十大建设、1980年代初期的十二项建设后，1984年开始的十四项建设里就将台二线改善工程纳入，考量到既有的基隆到万里、万里到金山路段原地拓宽后的路线标准依旧不良，决定采取另辟新线的方式处理。万里到金山路段的新线以开凿隧道的方式处理，也就是现在的万里隧道，而基隆到万里的新线则从路线改到海边，一并绕过了万里市区，因此这个路段也被称呼为万里外环道。时间来到1991年，行政院指示交通部办理东西向快速公路的研究，后续规划出12条路线，其中之一便是要让车流可以绕过基隆市区的万里瑞滨线。考量到当时的台二线已经有万里外环道的规划，且路线上只有一个向道会开设路口，路线标准近乎快速公路，因此万里瑞滨线的西侧起点就设置在万里外环道的东侧终点旁，也就是基隆的大武仑地区。然而在1992年规划内容出炉后，反对的声音也开始浮现，由于路线会从万里外环道的端点在台二线的东侧以平行的方式往东南走，再以高架方式跨越台二线转向西南，穿越隧道进入七堵，在大武仑地区有距离民宅过境以及需要拆迁近百户民房等等相关问题，当中包含了中仑里里长的房屋，因此引发在地居民以及里长的抗议。到了1992年12月，万里瑞滨线的主责单位台湾省驻都局提出了将起点退缩两公里，改到当时的武仑国小前，不过因为仍然需要拆迁房屋，在地声音依旧表示反对，里长甚是扬言要誓死抗争。而在同一时间，其余11条东西向快速公路也多多少少面临反弹，使得时任行政院长的郝柏村表示如果用地取得困难将会直接取消新建计划，这也引发时任基隆市长林水木的紧张，指派市府官员协调反对声音。在1993年1月，地方提出五条新的路线建议，分别是将起点直接挪到万里，完全避开大武仑地区，或者是将起点缩到国道三号，取消大武仑的路段。第三个方案则是将武仑西加盖，路幅缩减为双向合计两车道。第四个方案将起点设在万里外环道上，但是改走台二线西侧的工业区后方。最后一个方案则是将起点设在武仑街旁，直接穿山到七堵。到了1993年2月，内政部都委会及台湾省驻都局到基隆实地考察，同时听取简报及在地声音，现场却发现民众对于前一个月提出的五个路线建议反而多多少少有些意见，甚至有一部分民众更支持驻都局的调整方案，最后决定将起点设置在武仑国小旁，至于到万里外环道的路段就此取消，整体计划通过环评之后在1996年3月正式动工。更有趣的地方是，即便先前风风雨雨不断，万里瑞滨线竟然还是12条东西向快速公路中最早动工的一条，而当年由省政府驻都局主办的另外三条，八里新店线跟彰滨台中线，更是修改到跟原始计划有着不小差异，可以说都面临了相似的命运。经过8年多的工程，万里瑞滨线快速公路在2005年全线通车，编列为省道台62线。不过前往金山万里的车流多半却还是行驶国道三号，使得基金交流道每到假日就出现严重拥塞，后续以开放路肩的方式处理。这样的状况来自于当时台62线跟国道一号没有设置系统交流道，而跟国道三号的马东系统交流道却设计成半套，只能行驶往来瑞滨的方向。如果真的要往来万里，
必须要先绕到一旁的七堵一交流道，再回转上台62线。其实，在最早的设计里面，马东系统交流道只提供国道3号南向往来台62线西向的车流使用。如果要往来东侧的瑞芳、瑞滨方向，则是使用跟国道1号南向转接，设置在八堵交流道上方的八堵系统交流道。而这样的规划会使得国道3号跟国道1号之间的七堵马林坑地区没办法直接接上高速公路。所以在1985年台62线正式动工前，马东系统交流道的设计遭到更改，大埔跟大华交流道合并成现在的七堵一交流道，跟国道1号转接的八堵系统交流道则是直接取消，直到2011年才又另外设置大华系统交流道。至于延伸万里的部分，在2009年基隆市政府提出万瑞快至万里外环道联络道路新辟道路工程的规划案，路线大致上跟最开始的台62线相同，再增加一条往东连接基金一路的支线。不过由于是以平面的方式连接台62线起点，将会让那边成为五岔路口，引发不少疑虑。也有民代表示应该要连接到情人湖，直接利用既有巷道通往国道3号，最后整体规划不了了之。然而随着大五轮的人口成长，再加上往来北海岸的车流增加，台二线每到假日就出现严重拥塞。于是在2018年基隆市政府先将部分路段移拨给公路总局，以便进行整体的改善规划。到了2019年6月，公路总局提出三个台62线延伸方案，以高架方式跨越台二线后，平行走在东侧的山坡地上。方案3的终点设在基隆市境内，方案1跟方案2则是先在大五仑工业区设置匝道，接着以不同的路线抵达万里渔港。不过因为在工程期间需要拆除既有的台62线起点，在地还是有反对的意见。在2021年3月，公路总局提出新的方案，改用更弯绕的方式避开私有地的征收。然而在说明会上，基隆跟万里的居民都认为通车后节省的时间有限，还不如采取从国道3号延伸的方案。而之所以会有这样的意见，来自于前一年金山万里选区立委赖品妤在地图上拉直线的草案。高工局也确实就此展开评估，从七堵收费站的旧址往北，以不是直线的方式抵达万里市区外的台二线旧线。不过高工局却认为效益过低，没有新建的计划，整个案子又再次回到公路总局。在2023年6月，公路总局提出了全新的路线规划，同时将路线加码延伸到更北边的金山，也正式放弃从大五仑出发的想法，改从七堵的马东系统交流道旁从台62线插出，以高架方式跨越国道3号之后，穿越3公里长的隧道直接进入万里，并设置万里交流道，再经过 3.9 公里及 0.5 公里的隧道抵达台二线金山外环道，设置延伸段的终点。路线总长度 12.1 公里，总经费出估为450亿元。途中的万里交流道有三个方案，分别是直接连接乡道北28线匝道延伸到万里市区，或者是在开凿 1.4 公里长的隧道，在翡翠湾附近接上台二线。按照目前公路总局的规划，还需要先经过3年的综合规划及环评、2年的细部设计、3年的都市计划变更及用地取得、3年的发包施工，出估最快也要10年的时间，才有办法让台62线延伸到万里金山。而根据公路总局提出的工程效益里面，除了常见的改善拥塞、带动产业发展之外，同时将核灾疏散道路列入其中。不过有趣的地方是，位在金山北侧的核一厂早已经除役不再发电，位在金山万里间的核二厂也已经在今年完成除役作业。十年后这条公路通车，不知道还有没有作为核灾疏散道路的需求。另外一个疑虑则是在马东系统交流道的部分，按照目前的规划，新的延伸段只会接上台62线主线，并没有连接国道3号的匝道，所以要往来台北方向还是跟现状一样，不是走台二线直接从基金交流道上国道3号，不然就是走台62线略过国道3号后往东到大华系统交流道接上国道1号。如果要增设往来国道3号的匝道，位在山谷内的马东系统交流道还有没有空间容纳层层堆叠的高架桥，或许也有些挑战。但是如果不设置的话，
现在的大华系统交流道早已经是假日易拥塞路段，未来可能还需要承担台62线延伸到宜兰的车流灌入，而且经由台62甲线来自基隆东侧的车流也会由大华系统交流道转上国道一号，情况恐怕是不乐观。不过这条台62甲线路线规划也已经跟最开始的状况有不小的差异，当年甚至还有着基隆港跨港大桥的计划，这些内容将会出现在接下来的影片，所以千万别忘记要订阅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哦。